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大爷。现在咱们渔船啊，已经到了第2步了，就是把这些坏掉的风口啊，全部找好了，然后现在开始给它充填，然后就是石灰，咱得用这个电钻给它搅拌。来点桐油，这个。这个是麻丝，就用它塞到那个风口里面。然后先拿到船边去。这里面太多那个碎的毛了，把它这样抖出来，然后就等给这些老师傅们就把这风口给填死了。你看这样，全这些老大爷用锤子一锤打进去了，你看。这技术活，咱都马上试船了。这个船哪地方就，就是这地方，待会全得用这个麻丝。这个看着吗？用麻丝，然后塞进去，外面再盖一层那个石灰就行了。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上一个视频，然后这边上全是那些小窟窿？现在看看这新的，都给它念好了，看见吗？还软的。上一个视频你们都看见吧？这边上全是小窟窿，现在。这边基本上是完工了，然后上面已经完了，然后还有这下面完后就到那边了，还有2天吧，有2天差不多就完工了，然后再晾晒个几天。到上面也特别复杂，也得弄。看见吗？这些地方都是坏掉的，然后用那个麻丝把它们塞好就行了，就这样，这些全是。这地方坏的地方挺多的，老木船就这样。好了以后就这样，这个是完工的，啊，石灰也快的干掉，干了以后我们就可以渔船就可以下水了，看多好！这个就在海里它就不会漏水。这个是那个渔船的那个叫什么螺旋桨，那个推进器，这样走的话就是前进。这样的话就在船上去倒车，这个是方向舵，大海航行靠舵手，就是靠这个舵，左右摇摆就能掌握方向。这船底下也基本上完工了，快了。你上。那渔船的下半部分，然后渔船的上半部分也要这样搞，就我不会这东西，就这样。把这风口啊，有坏的地方，看这坏了，啊，这坏了，这个全得抠出来。这上面就剪了，上面就用的麻绳，看见吧？哎，这坏掉了，烂掉了。然后到时候让老师傅们上来啊，再搞一遍。我们这个是木船，所以说那个动工的话要比那个铁船要慢，因为铁船嘛，那有地方坏了就用电焊焊一焊就行，烧一下就行。这木船全都要手工。哥姐们看到这里了。给老弟来个免费的关注，然后咱下个视频带你们看看渔船怎么下水的。然后今天是38女王节，祝天下所有的女王节日快乐，爱你们，拜拜。